没试过名牌，不知道怎么是一个好的四名牌方式。你俩都拿我练练，你找找手感。你看啊，我架起来胳膊，他们有从下边的。哎，这样，那我就很有风险。但是同时都有风险，看见没？我也抓住你了。对，就看谁快呗。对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可以跳起来。哎，上来就巅峰对决。但是跳起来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跳起来未必能一次性就抓准。嗯，还有一个我再教给你，晨儿哥力气大，他有一个什么？抓过来。对。如果抓过来，我护着呢。护不着，因为他很快呀。那我就一直护着。你护不住。对，你护。晨儿哥的劲儿可跟我不一样，他一下就给你，他有可能把我人给我翻起来了，是吧？因为他力气大，所以他这招就好用。完，我都交代给你们了，你俩自己感觉好像交了，感觉好像没交是吗？那招怎么破，你俩得自己想。无非就是跳、酷、跑、闪、闪，可以靠灵敏吗？那就得靠灵敏，空间不太足，出去练去咱。因为场地临时一些不可抗的原因，就是要临时从头开始找一些场地，就是从头开始。距离录影还有5天，加油吧！准备出发。今天要去看一下博物馆，还有几个图书馆，看哪个结构比较适合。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盲盒地。Cool。两层的话，这期9个亿人嘛，好的话，可能稍微小一点。不能过。不能过，这都是死路。不能死路。它不一定是一个最优选择，但是在现在这个阶段上可以作为一个备选吧。基本上四名牌首先是一个开场和 ending 的地方，能代表这个场馆，或者是能展示一些当地的一些特色的一个场地吧。四名牌大战马上开始。同时整个的广播系统都是要保证一个正常运作的一个状态，然后同时呢，它要有比较好的几个通路，就形成一个回环，一人在旁边这个位置进去走进去。一人 out 之后，然后他可以去到一个单独的区域里面去进行待着的一个地方。我们最迟要在什么时候？今天。进去看看吧。这就是不通的通路，很难受这样的，因为你在四面台追逐的过程中，跑着到了一个死胡同。但是它民族特色的东西是非常好的，就是因为在每个四面台开始之前啊，人们都会在某一个地方出生嘛，作为起始点。然后如果这个地方有一些当地特色的一些东西，会把这个场地给它的特色与风格给凸显出来。好香，在做活动在吃饭，特别香。你饿了？这是你时间最紧的一次吗？哎，我们最迟要在什么时候？今天。时间比较紧张吗？像一座雕塑。结构其实还是比较符合我们的这个拍摄条件，但是你像外部停车场这些
因为我们人多，我们有各个工位的车辆，以及这些包括吃饭这些都其实是个问题，而且他们食堂是在我们拍摄环境内。嗯，再考虑一下。这是我们来到的第四个盲盒点位。学校的工作人员非常负责，为导演详细介绍了学校的布局环境。3、4、5、6班在这儿，7、8、9、10、11班在这儿，12、13、14、15、16班，这是一年级的。这里是云南师范大学附属小学成贡小学。然后这个学校呢，它结构会比较清晰一些，因为它的教学楼，都是方方正正的。哦，我们看一下结构。这个场地看一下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这场地它比较规整，结构比较清晰，就是彼此都能看到。此时，我们已经看完了所有场地，为了能更好地衡量场地的拍摄价值和可行性，小斋发动了他的技能摇人。里面是符合拍摄的，但是在外围有两个问题，第一个首先是停车的问题。这边这个场地现在看下来，制片看过之后觉得 OK 吗？这边看过之后是有一定的难度，因为它这个通路是四通八达的嘛，路也比较窄，所以他们现在去那边再看一下，评估一下。好事多磨，没关系，结果是好的，只不过过程都比较痛苦，我只能用这种好心态啊。加油吧，加油。希望会找到比较合适的。没关系，就是都能解决，一件一件一件来吧。不过今天这个情况比较特殊，但是好在我们是团队啊，就我总不是一个人在战斗啊，大家都在一起。他对着镜头都，现在开始，这都是正常的，然后怎么？偶包，对，最怪偶包了。昨天说要拍那个准备筹备什么进度，我说要出图了，他说好要拍出图。结果晚上就不行了，结果说为了拍这个撕名牌筹备，从头给你开始筹备。约晚上11点，第三波救兵到达。就这样，在诡异的绿光中，导演们开会定下了最终场地：盲盒四，云南师范大学附属小学成贡校区。等一下晚上我们要测个游戏，然后再讨论一下这个方案就好了。能熬个小夜。场地确定，导演组信心满满的开始了游戏测试。好了，我们的分组。首先，导演们分成 A、B、C 三个队伍，通过石头剪刀布代替道具抢夺游戏。最终 A 组获得一张封锁券 ，B 组获得3张封锁券 ，C 组获得6张封锁券。你们这组有一张封锁券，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们有3张，知道吗？我们有6张，知道吗？不是，就连能量，他先去发了。对呀，冰河跟我走，冰河跟我走。我这哪里啊？你不是你要是哪个组的？你是地东那组的。啊，记得啊。马总，要不哦。2张是刚刚的计谋吗？2张马海龙，1张黄青野，是吧？对。这联盟链，那先去司马海龙他们。对呀。那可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种本次是游戏撕名牌最强版主。这样方便，这样方便，不是你。我天哪！他身上全是哦，他身上是硬的。老了，那个有一组那个小丁，老丁。是不是丁一萌学傻？上一次测试完成了，衣服已经撕破了。其他队友我们保险一点，反正怎么都把丁玉东贴满。那个丁玉东两张，丁玉东、冯清野和大哥张大力，我觉得贴大哥你不如贴张大力。大力很弱的，大力真的太差了。大哥两个要站起来，
哇，这有，大哥，你姓石？大哥，你姓石？大哥，你姓石？现在换不了，没事，我们先去把那个吹了。哦，先劝他的灯，旧藏书袋做本子在哪？不是，我们去找到那个灯箱，然后就可以发信息了。是。哎呦，这还有一张呢。我们没找到啊，任何一张我们都没找到。我们没有可以看的东西。一般都会藏在打印机里，他们就不要走太远。所以这个行动呢，必须三个人一起吗？还是也是可以分开，但是我们觉得安全。游戏测试结束， A 组凭借丁玉东的超强战力取得了压倒性的胜利。经过一晚上的测试，导演们修复了游戏中存在的漏洞。根据前一晚的调整，导演组连夜为一人挑选了新的出生点。其实我们从这里可以看，就是基本上本着一个原则，就是让他们先不要太早的遇到开始这个战斗，他们会有一个寻找线索的这个过程。我们给凯哥安排了一个非常有趣的喵喵乐园。沙溢安排的是音乐，感觉能符合沙哥的气质。录制即将开始，导演们正在有条不紊地进行准备工作，整理道具信封，紧急录前会议。最费头发的还是藏线索的导演。希望 MC 们不要看我们这条视频，这样的话他们就知道了我们放线索的套路。不知道失忆人又火眼金睛，还是导演藏东西手段高明。终于艺人们进场了，对导演来说，只要能为观众呈现一出精彩的撕名牌大战，再多的困难，可能是撕名牌吧，太难了。还是撕名牌吧，因为撕名牌可能经验比较多一些。尤其是第一次玩，我觉得这个，因为撕名牌啊，它特别需要手感。就有的时候，其实你抓住名牌了，你没有抓住位置，其实相反还不好撕。但这个呢，因为你基本上眼睛是可以看到的，可能大家都没怎么玩过，掌握游戏的水准和能力都有点都比较相当。相对来说，我觉得撕妖旗有那么一丢丢多一点的胜算。名牌的话，它更比较考验稳度，所以我的稳度比较吃亏，灵活度稍微要好一点点。不知道，我也没怎么跑，上去就让晨哥给我骗了。
我们战术想的挺好，最后全被拿下了。撕名牌我没玩过，很难评，所以下一次给你们一个机会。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撕名牌可能我更难够到吧。之前在看节目的时候我没觉得有那么难，但是我没想到真的上手还挺难的。撕名牌吧，现实撕名牌。我觉得不录的时候我可能胜算会大一点，录的时候都没什么胜算。你心里要去对抗和撕名牌的王者分别是谁？应该都是晨哥吧。晨哥吧，基本上都让晨哥给办了。那肯定是李晨啊，他跟滚筒洗衣机一样，上哪儿都是最厉害的那个人的。我觉得应该是晨哥，对，因为在摇旗的过程我有被他挑战过一次，然后我的双手基本上都是举不起来，被他完全压制住。所以我觉得撕名牌应该基本上也打不过他。范丞丞，晨哥，还不够明显吗？都烂了还要怎么样？范丞丞都烂了，我都烂了。大勋对阵过晨哥吗？现在撕，快，目前没有，然后也不希望有，不要这个机会，谢谢。那应该是沙爹，下次来的话我还是想抱大腿，想跟沙爹组一队。撕名牌的王者可能会犹豫凯哥和晨哥，邀旗的话会犹豫凯哥和晨哥。沙哥也很厉害，沙哥很稳，撕邀旗我觉得沙哥应该很。我觉得这个游戏接下来可能会不太礼貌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每一组都会问对方，你是人吗？你是人吗？我哪能随便告诉你这个？你是人吗？没呀你。要不你试试。你是人吗？你是不是人？你是人。程程你是不是人？我是人啊。这一季的主题是你是不是人。你先进，我求你了，我真的害怕。啊！我不敢进，谁爱进谁进，我真的不敢进。妈妈，啊！我不想验了，我不想玩。请举起你想验证成员的面具。我验证周深成，周深吗？他的身份是能看了吗？哦哦 OK 了解。我要变成人，我可以然后出去假装自己是人。找那密码上哪儿去了呢？没有。没有。看看这有一个啊。这不天天这样。这啊。哎呦，这个房间，哎呀，我不想进这个房间呀，天哪！哎呦，这不行，我等会儿。你先别。你们先进去吗？你们不进去，那里面有谁呀？请举起你想验证成员的面具。
验证郑凯歌，快告诉我。他的身份是，我一猜就是，这得多是个镜中人，谁能是人呢？你想撕谁，我帮你控制住谁，你去撕他就可以，因为我撕他没用。OK， 其实人是最不怕撕的，但是人怕人怕被撕，对，人是怕被撕，人不怕主动撕。如果人和人互撕，被撕的人淘汰。就是我们三个联合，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我们三个结盟？最后你撕我俩呀、啊？我不义。反正怎么撕，都是咱们三个一直在撕。真的？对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这种可能？我们一起先把他变成人，好不好？和平吧，行不行？信任，加油！我来。没有，我不能。行，交换名牌啊。他们还在交换。我跟你说，现在白鹿是镜中人，因为刚才他把吉格军给撕掉了，吉格军淘汰了，所以刚才白鹿就是人。怎么现在都这样？吉克俊逸 out， 吉克俊逸 out， 那就说明白鹿是人，但是他们俩撕完以后互换的话，那人就变成了镜中人，所以白鹿现在应该是镜中人。你是镜中人，我当然是人啦。哦，那我可以撕你，实话，因为我是镜中人，我可以撕你的，但我选择等一会儿，因为镜中人很安全。你琢磨是不是？你觉得呢？因为没有任何人敢撕你。骚在那 CPU 我，有这个镜中人，这个就像有一个金钟罩一样，没有人敢撕，你知道吧？好烦。哎呀，自从我公布我是镜中人这个身份以后，已经没有人敢在我后面走了。我现在主要就是没有事儿干，不让撕。哎呀，这手太痒了。哎呀，哎罗，来撕我。可以随意撕你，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你可以撕我，你可以撕看喽，撕看喽。哎，别。不是，咱们聊聊，你干嘛跑什么？你是什么？救命！我！背着他！哎！啊！为啥撕我？你是人吧？是不是？他们俩。不是，你看他们俩一来，一会儿咣叽把你给撕了，咱俩不能现在这儿，咱俩笑死。不看小光，你先起来。那你先起来，你先起来。你离我远点，我离你远点，你起来。咱们都是北京人，咱们。你非要这样走，你起来吧，你起来吧，你好好起来，咱们好好说。你不是刚才耀武扬威的吗？没有，我就是玩嘛。其实真的无所谓，不是，咱们好好说，有时候也有所谓的。哎，你说咱们就让他们俩，哎，他们两个人那么悠闲吗？那你把他们俩撕了，你要把他俩撕了。行，但关键是这样，我如果撕了他，他们要是换一个怎么办？你就是互换了而已，不是坏人撕坏人，不是坏人会死吗？你是坏人，所以啊，你是坏人。对啊，我验了你，我知道你是什么了。这是什么？哎，我们验验的是你，我们验的是你，我验的也是他。你们为什么都验我呀？好没劲啊！你太嘚瑟了，所有人都验他。你们属于都把给我上了 X 光了，现在。反正都想撕你，你就接受这个现实嘛。我必须要挣扎一下。你挣扎一下。不是，咱们和你看那俩又跟着看。
那我可是你了啊！你肯定撕不了我。把他一击，一击。怎么又？咱们要不这样，咱们撕别人就完了，凯哥可以留一留。但是你知道他俩不知道谁是？现在就七个人，现在六个人是人，就他一井中人了。只有一个人可以敲钟。是啊。所以现在所有的人就要开始撕起来。来吧，那只能撕了，要不然弄到十二点了。来吧，净说大实话，你开始吧。哎呀，干嘛？撕我干嘛？撕我干嘛？干嘛撕我干嘛？哎呦我的天哪，真灵活！哎，霸我！妹妹们，妹妹们，大神啊，张一山应该是人。你去下。啊！撕雨琦，等会儿雨琦应该是镜像，他应该是镜像人。撕我！刘晨，刘晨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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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注意危险，注意危险，注意危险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危险！什么玩意儿？注意危险和注意安全是一个意思。注意危险，小心安全。我们三个把他撕了吧，我们三个人把他撕了。对。我真的是很快，我能干嘛呀？奇怪呀！哎，小心他们俩，小心他们俩！不是你俩，不是女孩，别弄你小泽，我帮你。我的天哪！今天我们是一场奇幻的镜中世界的探险。其实从一开始，十位都是镜中人，剧院里那些奇怪的演员才是误入镜中世界的人类，所以他们与这个世界格格不入，而这都对应了怪谈上的内容。有些成员发现了，有些成员毫无察觉。谁？说出他的名字。毫无察觉的人是你。好，你我验了。验到了吗？哎呀，这句话看来是没验到啊！我练的小童，真的。嗯，你为什么怀疑他？不是怀疑，我是想跟他一对，但是我得知道他是好的还是坏的才跟他一对。那可是有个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有可能性。你是坏的。看空气为什么突然安静？如果我是坏的，我还是要把它撕掉的。我们怎么知道？我们知不了。我们没有办法知道。你快赢一趴吧！你继续把我测，帮我测一下。你为什么要在这里拼踩我一下？明明一米成功，我你凯哥那一下，我就离成功就那么一丢丢了。等一下，怎么又是凯哥？又是凯哥。第一轮在那个发那个俩喽，发那个柱子的时候也是凯哥把我淘汰掉的。他把你推丢那个柚子也是他把我淘汰掉的。啊！等一下，撕名牌不出意外，我应该是挣扎不过三秒钟。如果遇到凯哥，你也感受得到凯哥有多可怕的。凯哥呢？就是还是躲着点好一点哈。你撕名牌厉害吗？不厉害，就是爱，重在参与嘛。你会拼尽全力参与。我在于的是那个 process， 并不是那个 result， 你知道吗 ？OK。你撕掉过谁吗？你撕掉过谁吗？哇！这什么语气啊！我怎么没撕掉过谁？你撕过谁？我来第一次飞的时候就把汪苏泷撕了。哇！安全，我现在是你。太强了，太强了。哇哦！好像目前也就只撕过他，就那一次。你常驻之后呢？没有。真没有，所以他们为什么叫我逆袭啊？就是一期都没有撕。那你女生，你又不好撕女生。凯哥这种，就是那凯哥没办法，他太厉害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这种就是
一定要用脑子，不要用暴力。那我们要不要结婚？我一上车就是结盟。怎么？你不想结盟？你有身份？没有，我只是怕死得太快。死得太快，可以。那我们拉小童嘛。我虽然我不太撕得掉别人，但是我还是可以困住他几秒钟的。你们可以抓住几秒钟这个机遇吗？你是非常好的辅助，我上一期已经感觉到了。等一下。是吗？就是早，你说你一次都没有撕掉，我早知道那次我让你撕掉算了。嗨，没事。反正我二选一，我也没有选对。没事，不用白撕掉。那我也撕不掉，我也选不对。毕竟今天深深的粉丝一直在喊要逆袭，今天我就带你逆袭，哦哇，哇塞！你说的是，我就带，我就带一下，我就是逆袭。不用，可以。那我觉得我们仨结盟，可以。其实我们三个一定可以撕掉程程。沙哥我们也一定可以撕，沙哥一定可以撕掉。这就是语气。张一山厉害吗？哎呦，他我觉得他跑得很快，追不上。撕他我觉得要靠脑子。你说撕沙哥不用靠脑子？撕沙哥就是我们速度也不是很慢。可以，你不要放弃，可以的。我没有放弃啊，我没有放弃。那我可是从不言弃。晨哥他们赢在了过程中，输在了结果。我要把那1600弄出来就。不是，咱第一把的1600，要是没输的话，你们现在这个成绩已经非常不错了，都已经比我们高出那么多了，已经很厉害了，很优秀。晨哥给我们点分呗，给我说的不算呢。你们谁说了算啊？我们组那个蒋龙说了算。蒋龙哥，你看蒋龙像说了算的吗？我像吗？我第一个被抛弃当那靶子用的。这姐在啥啊？好累。这个好整，没用了，看完就没用了。走。哎，不管了。我们在一楼，在一楼。好累。哎，先不管他了，我知道在哪。这个现在是速度。救命！行。我第一个被抛弃当那靶子用的。诱饵，他是诱饵。刚开始以一个3-2的局面，迷惑我，后来我一转身变1-2了。以一敌二，厮杀的太精彩了，可以说是跑男史上 top 前几的孙中山的场面。所以说是他们俩跑了是吗？哎，我找答案去了，一转头没了。就战场啊，瞬息万变，你知道吗？变化太快了。你都害羞的不愿再动，只会傻傻的看着天上的星星。哦，你们年代也听这歌啊？是不是？我也经常发出这样的感慨。我在想，不是我们那年代的歌吗？啊。小张多大了？好像是几年？03年也听这个吧？我弟01年听。03年真的好年轻，好羡慕。还行吧。蒋龙老师，您？我95的。你95的？对不起。震惊是？震惊是往哪边震惊呢？不像是吗？太大声了。是大的还是小的？是大的还是小的呢？我还在演少年呢，你怎么这样呢？哦。哦、oh, ，确实是，我不是，我95的怎么了？我像90的吗？您平时的表演让我觉得很有经验，很资深，很有生活的感悟，阅历啊。N7 最小吧？05的，我比你大10岁，看不出来吧？我今天一来叫他姐，再一来叫我姐，我说我05的，然后刚刚他还没改过来，还叫了我一次我姐。他好像就是，我一直像看长辈的一样，就是那个尊重你。我也是啊，就是没有想到你也是，没想到你真是。今天是撕名牌，那我主要是还是看那段撕名牌的过程。我觉得脑子很清醒，但身体有时候会有点跟不上，是真的。当时我们在那个地方也有这个广播，
贼慌，你知道吗？听到这个，就说当时找这个的时候吧，其实也找到蛮多的，但是全是空，对。但是当时真的心思主要是想去私人，没有太我专心的投入去找这个封锁圈。我真的吓死了，真不夸张，真是吓死了。就我就受不了这种有人突然在我旁边这种突然一惊一乍的动。对，哎，他们从我们后面路过，我们竟然没有看到他们。哇哦，大家当时都是这个想法，都想其他队的先动手。哎，凯哥是不是消除了一下？我懵了。哦，原来怪不得为什么凯哥那个时候没翘边儿。真是中奖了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。新纯哥。真是对不起，我在这儿真正的给你道个歉。我真不想偷你的，但是你真是一个人落单了，我真没办法，你知道吗？主要是他们都跑得太快了，然后沙哥那一指把我的心里的那股邪恶的小心灵给激起来了，然后就没忍住啊。对不起了哥，跟你说声抱歉，但是你是我的综艺手撕。小哥过来了，两队混战，哇，当时现场看就是这种感觉，真的就是哇。不是，你这时候放个广告，对我这种知道剧情的人来说真的很突然。也没想到就是还僵持了这么久，我当时还以为是小小姐死的，结果是程程哥死的。一对一轮番战，来，咱俩来。其实啊，当时说一对一的时候我还挺慌的，因为我想着混战我还能趁其不备的时候我去帮忙然后撕掉，一对一还真就是看个人水平了。但是呢，我正好我在看这个，我在看大家怎么一对一的时候，我是没想到啊，这个时候确实程程哥突然跑过来了。但我当时其实反应过来了，我当时他一跑我立马就往那边，我又警惕，但是没想到因为他比我先跑一步嘛，然后就没追上。等一下，有点紧张。不是，我现在紧张什么呀，我是知道剧情的，但是来吧，来一本解说版啊。现在呢是小张的蓄势待发的一个进攻啊，尝试过了，然后没有进攻成功，然后一个转身躲避呢，然后被程程哥抓住，然后反手一个死。我现在复盘了一下，那个因为他封锁圈是贴在那一边的，我其实应该顺手就从那个封锁圈的那边直接往下撕，因为更好拿一点。但我当时因为可能一直以一个思维惯性，就是从那边撕更顺手一点。好了，现在呢包夹球儿哥啊，其实我跟球儿哥就是还真的蛮那啥的。天哪，我又懵了。行行行，这段不解说了，反正就是
没想到会是以这种方式。下次跟晨哥再好好学习学习。谁先来呀、啊？都可以，你们选吧。我怎么就坐下了？我怎么感觉你没有先来的意思？没事。睡觉了是吗？我都忘了这拍了，不，我忘了这拍实习哥是怎么被撕掉的。哦，因为他这个太容易被撕掉了。好了，该我上场表演了。哦，这一甩感觉明白在那给我甩掉了。我当时是真一直在转圈圈，我这儿差一点点，就差一点点，这没有抓稳。哇哦，第一次撕名牌，告终。今天的撕名牌这盘呢，看完了啊，还是有进步空间的吧，我觉得，但是表现的也还不错了。我至少也是第一次撕了三张名牌吧，虽然可能中间有那种取巧的方式啊。但是鼓励一下自己，跟自己骄傲一下嘛。我觉得我还要再去多练练，然后是期待下一次撕名牌吧。下一次再创辉煌，我是不是太嚣张了？我觉得很棒了，首战告捷，大家都很厉害，都很努力。期待吧。我的小脑瓜不支持我说出下一句话了，今天就 read 到这儿吧。 OK， 拜拜。队友们又在这里开始了一场别开生面的撕名牌友谊赛。看你这么美，怎么下手？我初来乍到啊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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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绝盛宴，我这个衣服都被我撕烂了。哇，不要不要不要，哇塞baby 你像被恐龙抓了一下，你知道吗？不要不要不要，爱情公寓是有备而来的，有备而来，有备而来。baby 啊，主要是上次的仇还记着。你是什么名牌？我是小名牌。你超小名牌。那现在什么战术？五个人在一起，你选一个撕呗。这也叫边儿啊！一直说好结盟的，一直说好结盟。真的，女孩子有些事情是真的过不去。没事，来，让你心服口服。好想，这是抽耳光的招式啊！这是。14年的友情今天崩盘了。没有，其实我们友情还是在的。是吗？
过来，你好，等会儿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。我阿猫，阿猫，你怎么动心？来来来来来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上一轮啊，来。哇！哇！其实我也抠到了，但是我就感觉。你没他抠。